所以秋斗再起的意义，也就是希望说我们把秋斗这样的一个反对政商垄断，那希望社会能够实现公平正义这样的一个声音呢，能够发展出来。也就是说，以人作为一个出发点，那甚至于是我们希望是先染所谓左派的一个声音，让社会呢，在这个主流的这种竞争以及就说就说优胜那劣败的情况呢，能够调和到关注到弱势的族群，关注到各种不同的议题，让我们大家在这个社会上能够安居乐业，或者说能够取得一个平衡点。那这是我们希望秋斗能够在这个基础上面呢，跟整个的社会运动拉成就说一个平台。那我们也希望说这个议题跟它的社会性呢，能够受到整体的关注。那这是我们对秋斗这样的一个运动所期待的一个目标跟方向。虽然我们717连接了非常多的团体跟农民走上凯道，然后也希望政府可以停止这种政商勾结的土地征收，那实质的修改土地征收条例。可是我们发现呢，政府往往对民间团体这种结构性的诉求呢，都用个案回应。好比说，他用个案来解决大埔的问题，解决相思寮的问题。可是他不愿意真正的去面对目前的土地征收程序性不当，然后公益不足的问题。换句话说，他不愿意检讨现在的国家跟财团勾结的这个事实。台湾的移民政策一直是以加强国境控管、防范假结婚为出发点，多次的面谈、查身体检查，已经造成新移民家庭的困扰。即使来台多年或已经生育子女的新移民，仍然要面临政策或生活上的差别待遇。万一离婚或遭受家暴，则有可能无法继续在台居留。如果没有户籍和国籍的保障，更有可能沦为黑户，丧失各种权利。因此，我们要提出新移民的诉求。内政部人权斗退撸，保障弱势无建树，国籍户籍没保护，国境控管很严酷，承诺修法没进度，人民火大怒怒怒！我们是南洋台湾姐妹会秋。我是陆生自救会这个阿点姐最近因为这个脚的伤痕的关系所以伫这个活动的中间拢无得通参加。可能这边这个秋斗的活动阿点姐的时可能有那无得通参加，所以我伫遮呢，希望大家呢会通尻川扣做伙尻川只要扣做伙咧，力量就出来希望大家人呢会通个伫这个敢若讲活动的中间呢，继续为着恁所追求的来努力甲拼拼我相信呢，即阵的秋斗后来呢就变成这个秋节，秋节佫继续落来了，就是收获。希望大家继续加油伫这个中间。我相信呢，只要咱也是敢若讲继续努力呢到尾达成咱所要得到的，伫遮。多谢您只要大家尻川扣做伙，尻川扣做伙团结到顶行，团结到顶行，团结到顶行，继续搁再拼落去。只要咱能够继续拼，收获就出来。谢谢大家。踮着一个人食人的社会，自私自利、自本自义，买菜生命拢无值钱，官商勾结乌金利益。看着这个自私的世界，啥物代志拢用金钱来看待。利益连字写伫校的壁顶，大汉了后，金钱才是第一。我想要反抗啦，我想要来革命，用我的歌声唱倒世界的无公平。我想要真理，我想要和平，用正义的反抗换来自由的愿望。提出咱的正义。
起来抗争，为着世界和平啦，牺牲生命来完成，提出咱的良心，看待苦难的人民，为着生活的安定，举起咱的双手来革命，来抗争。想要反抗啦，我想要来革命，用我的歌声唱倒世界的无公平。我想要真理，我想要和平，用正义的反抗换来自由的愿望。提出咱的正义，勇敢站起来抗争，为了世界和平啦。牺牲生命来完成，提出咱的良心，看待苦难的人民，为着生活的安定。